观将手，大家所看到是我们曾准两将军哦。那我们现在呢所看到的观将手打在最前锋，就是两位开路的哦。就是呢，跟一般我们所看到的曾准两将军的组合比较不一样哦。那曾准将军呢，就是以一个红色的铜底跟青底来做区分，我们曾准将军所谓的蒋善拔二哦。我们看到那个红底的脸谱的，这是我们的曾将军，就是代表说，你在一辈子当中呢，大家要做善事，要种福田哦。当然呢，二事不可为哦，就是我们青色脸底哦，他这是我们的水将军哦，所以呢，他们就负责什么气囊的动作。